带孩子来三姑家玩。三姑家在山东寿光北部，这边的土壤多是盐碱地，地里一般就是种植玉米、小麦等一些普通的农作物。村庄干净整洁，路面都做了硬化，真是美丽乡村的典范。三姑家的院子里新封的阳台，咱们来看看什么样子的。三姑这边盐碱地，地广人稀，所以每家每户的院子都比较大。这就是三姑家新做的阳台，我们这儿都叫它煞子。前面是铝合金做的框架，安上玻璃，非常通透明亮。这里做了2层门，一层是玻璃的，一层是纱窗的。到了天气暖和的时候，可以只用这个纱窗的门来通风散热。纱网是金属的，非常结实美观。煞子顶部是用钢管做的，现在还没完工，上面应该是安装上玻璃。这个位置还做了一个天窗，到了夏天可以打开天窗散热。这个地方有一个按钮，在下面一按按钮，天窗就会自动升起，非常智能。整个煞子用玻璃封起来后，相当于一个温室大棚。到了冬天，只要太阳好，里面会非常暖和。在煞子的两端还都做了门，变成一个小储藏室。墙上和顶部还没有完工。三姑家的煞子安了1个多月了，还没有完成。安装师傅实在是太忙了。安装价格是250元1平方，不包含下面的地板砖。地板砖是三姑单独购买，另外请人铺的。地板砖买的是20块钱1块。因为三姑家的院子比较大，又想把厨房的门也包进来，所以煞子的宽度是4米。整个煞子建起来费用大概是2万多点，这是我见过最宽的煞子了。煞子宽敞，院子也不小，在农村能拥有这样一个宽敞明亮的农家小院，真是一件幸福的事情呀。